丧至完人丧命，戒除意欲勤奋耕耘。若存恶心明瞒暗骗，狡诈偷克欺哄愚蒙。比见若小事全入善，以负压平力令智昏。犯者反省速勿怠慢，偃月快刀毫不留情。凭借公职敛财谋利，占为己有罪障万身。金银财宝善财善舍，大肆虚弥佛家一文。贪嗔痴爱心思不断，酒色财气强困真人。克己峻严难处下手，闻恶装聋闻道明聪。存养醒察心存未尽，除恶务尽斩草除根。气粗浮躁气盛生事，待人处事温良俭恭。至诚无习暗示无欺。26慎独时刻战经，见义勇为不分物我。万类相感以忠以诚，无欲而刚有道而正。法效白水一身洁清，民不伤察直不尽诈。大忠至正磊落光明，起心动念青天白日。奉公正己心正感神，端正威仪静以修身。与汤罪己节奏罪人，不信一说行无偏执。视听言动合乎中庸，无临凡界非鸾显化。修身阐述贵在知行，诵经明心依经实践。过误但改不有二心，在论人道纲常伦理。仁孝利基道化家庭，父慈子孝人间美景。孝贤门第则明德风，曾子三省刻竹替己。黄香枕清夏凉冬温，一日三朝文王定省。枯竹深损梦宗成名，百孝经文奉为圭臬。老少皆能采衣于亲，家有父老不立为强。安身立命报道奉行，爱亲不误敬亲不慢。爱敬事亲德教百姓，立身行道扬名后世。以显父母事为孝忠，同气连枝常枕大备。兄有弟恭今有玉坤，严氏家训告诫子孙。留的后辈家言一行，婆媳妯娌妇德有四。鸡肠鸟肚姑嫂不宁，空中造谣无中事。离间兄弟非是吉星，夫和妇顺如鼓琴瑟。阴阳调和相敬如宾，取有弊端不交寡信。有朋非亲相视贵重，损有无情是非不断。亦有利己直量多闻，智者明辨清流敌士。志同道合愿力道弘，君人臣中国有真祥。君霸臣奸民不聊生，敦人秉德以化暴力。诚意君诚一心，德在百姓心系万民。清正廉明一路福兴，晏子春秋其心明鉴。屈原胆诚不污德品，正歌代旦精进不懈。范言直谏唐有魏征，今时古乐今乐古人。举世混浊唯我不能，三论忠义气贯长虹。撼动山河凛冽忠心，坚如金刚牢不可破。无坚不摧横扫万军。日月昭昭乾坤朗朗，纤尘不电烈火纯金。
天地凭谁千古常在？星斗惟尔，万世长存。昔有孔圣周游列国，推道训俗，天下启蒙。仁义正道，万物皆应。16字诀，守乎一城。孟子性善，四端之发。心别义立，一身大功。其为气也，配一语道。至大至刚，至妙至灵。苏武困胡历19载，汉桀手握心在朝廷。威胁利诱，不入使命。饮血吞占，不灭忠心。诸葛孔明，但精竭虑。鞠躬尽瘁，只求全忠。忠臣义守，宁臣力取。何来何去，何必相争？杨家将士一门忠烈，精兵猛将条条忠魂。岳武木匠精忠报国，12金牌何惧死生？荡气回肠，家国天下。志节参天，满江红中。宋末三杰，铮铮傲骨。山河破碎，人烟苟存。成人取义气，写正气。歌咏千载，天祥人品。张巡包拯，何人不是？在世忠义，死后留名。陆祖金公，何同印证？奈何已是独忠一心？公常仔细，八卦芦荟。大开普度，芸芸众生。大考大验，大愿大行。尊师重道，忠义双成。历代圣贤，先真菩萨。后人仰瞻忠义精神。人无忠义，如墙边草。见风转舵，使人看清。无义失信，无廉失耻。无信不威，无耻失人。大节不渝，于义殆尽。无云则混，无度则昏。无伦理者，无修身者。无忠义者，无道德根。真修道子，修己严律。丝毫不苟念发言行。是切或搓砥砺琢磨。四毒八邪，荡然无存。穷不失义，达不离道。忠贞廉洁，立德立品。真谛妙理，经笔垂世。告诫世人，一部真经。伏魔真经，日日持诵。主敬存诚，必有感应。潜心跪拜，持念观心。忠义相随，日夜遵行。心宽体盘，精气神聚。无有半点亏欠存心。妖字不生，魔当不入。太和元气，七彩祥云。逢凶化吉，遇灾呈祥。遵经孝行，转运改命。经传千秋，远者积卧。诵念行久，美大圣神。伏魔真经，前诵至此。浩然正气，充塞满盈。唯独无气，意气精中。唯独无形，成就大功。一心贯彻，以心印心。96乾坤，彼岸同登。清哉勿乎！关圣帝君魔真经。观考人验，测道心。真心一点，贯古今。圣贤之门，正道统。了脱生死，从此门。帝王将相，平和论。功过对错，称己身。君临天下，承事宪。赏善罚恶，见世人。伏虎降龙，家邦正。威灵显赫，三界经。魔高一丈，何足惧？
道高1尺化太平，真水真火系身上，浩然充塞在其中。经年累月修精进，忠孝节义表万民。观圣帝君伏魔真经，一炷馨香上告天庭。斋庄中正纯然清净，无私杂念一尘显灵。二目首悬真人佛性，敬天理神善心福音。手提合童子害怀抱，经中贯日一片丹心。焚香祷诵伏魔真经，神威法身即刻降临。斩妖除魔贼寇平定，魍魉邪魔杳无踪影。先论修身存心养性，格物致知诚意正心。天高地厚奥妙治理，务事明究通晓人情。辟除异端分别义利，阐扬道义大道流行。玩物丧志玩人丧命，戒除意欲勤奋耕耘。若存恶心明瞒暗骗，狡诈偷克欺哄愚蒙。比见若小事全入善，以富压贫利令智昏。犯者反省速勿怠慢，偃月快刀毫不留情。凭借公职敛财谋利，占为己有罪障万身。金银财宝善财善舍，大肆虚弥佛家一文。贪嗔痴爱心思不断，酒色财气强困真人。克己峻严难处下手，闻恶庄笼闻道明聪。存养醒察心存未尽，除恶务尽斩草除根。气粗浮躁气盛绅士，待人处事温良俭恭。至诚无习暗示无欺。26慎读时刻战经，见义勇为不分物我。万类相感以忠以诚，无欲而刚有道而正。法孝白水一身洁清，民不伤察直不尽诈。大忠至正磊落光明，起心动念青天白日。奉公正己心正感神，端正威仪静以修身。与汤罪己节咒罪人，不信一说行无偏执。视听言动合乎中庸，无灵凡界非鸾显化。修身阐述贵在知行，诵经明心依经实践。过误但改不有二心，在论人道纲常伦理。仁孝利基道化家庭，父慈子孝人间美景。孝贤门第则明德风，曾子三省刻竹替己。黄香枕清夏凉冬温，一日三朝文王定省。枯竹深损梦宗成名，百孝经文奉为圭臬。老少皆能采衣于亲，家有父老不立为强。安身立命报道奉行，爱亲不误敬亲不慢。爱敬事亲德教百姓，立身行道扬名后世。以显父母事为孝忠，同气连枝常枕大被。兄有弟恭今有玉坤，严氏家训告诫子孙。留得后辈家言一行，婆媳妯娌妇德有四。鸡肠鸟肚姑嫂不宁，空中造谣无中生有。离间兄弟非是吉星，夫和妇顺如鼓琴瑟。阴阳调和相敬如宾，取有弊端不交寡信。
有朋非亲相视贵中，损友无情是非不断，亦有利己直量多闻，智者明辨清流敌士，志同道合愿立道弘，君人臣中国有真祥，君霸臣奸民不聊生，敦人秉德以化暴力，修理诚意君臣一心，德在百姓心系万民，清正廉明一路福兴，晏子春秋其心明鉴，屈原胆诚不污德品，郑歌代旦精进不懈，范言直谏唐有魏征，今时古乐今乐古人，举世混浊唯我不能，三论忠义气贯长虹，撼动山河凛冽中心，坚如金刚牢不可破，无坚不摧横扫万军。日月昭昭乾坤朗朗，仙尘不电烈火纯金。天地凭谁千古常在？星斗唯尔万世长存。昔有孔圣周游列国，推道训俗天下启蒙，仁义正道万物皆应，16自觉守乎一城，孟子性善四端之发，心别义立一身大功，其为气也配一语道，至大至刚至妙至灵，苏武困胡历19载，汉桀手握心在朝廷，威胁利诱不入使命，饮血吞占不灭忠心，诸葛孔明殚精竭虑，鞠躬尽瘁只求权终，忠臣一手宁臣力取，何来何去何必相争？杨家将士一门忠烈，精兵猛将条条忠魂，岳武木匠精忠报国，12金牌何惧死生？荡气回肠家国天下，志节参天满江洪钟，宋末三杰铮铮傲骨，山河破碎人烟苟存。成人取义气写正气，歌咏千载天祥人品，张巡包拯何人不是？在世忠义，死后留名，陆祖金公何同印证？奈何以世独忠一心，公常仔细八卦芦荟，大开普度芸芸众生，大考大验大愿大行，尊师重道忠义双成，历代圣贤先真菩萨，后人仰瞻忠义精神，人无忠义如墙边草，见风转舵使人看清，无义失信无廉失耻，无信不威无耻失人，大节不渝于义殆尽，无云则混无度则昏，无伦理者无修身者，无忠义者无道德根，真修道子修己言律，丝毫不苟念发言行，是切或搓砥砺琢磨，四毒八邪荡然无存，穷不失义达不离道，忠贞廉洁立德立品。真谛妙理经笔垂示，告诫世人一部真经，伏魔真经日日持诵，主敬存诚必有感应，潜心跪拜持念观心，忠义相随日夜遵行，心宽体盘精气神聚，无有半点亏欠存心，妖自不生魔当不入，太和元气七彩祥云，逢凶化吉遇灾呈祥，
尊今孝行转运改命，经传千秋元者积握，诵念行久美大圣神，伏魔真经前诵至此，浩然正气充塞满盈，唯独无气意气经中，唯独无形成就大功，一心贯彻以心印心，96乾坤彼岸同登。清哉勿乎！观圣帝君佛真经，观考人验测道心，真心一点贯古今，圣贤之门正道统，了脱生死从此门。帝王将相平和论，功过对错称己身，君临天下成事宪，赏善罚恶见世人，伏虎降龙家邦正，威灵显赫三界经，魔高一丈何足惧，道高一尺化太平，真水真火系身上，浩然充塞在其中，经年累月修精进，忠孝节义表万民。观圣帝君伏魔真经，一炷馨香上告天庭，斋庄中正纯然清净，无私杂念一尘显灵，二目首悬真人佛性，敬天理神善心福音，手提合童子亥怀抱，经中贯日一片丹心，焚香祷诵伏魔真